心中嘴甲甜心相比，我不愿意看到你，不愿意听到你伫别人身边。李正啊，多好，这医疗专案我能处理好势，等你有闲的时阵哦，再来看。嗯，多谢你，辛苦。哎，小李姐，你你饮酒啊？你心中这状况，哪会当饮酒啦？我即马总算是了解啊，想说这查甫人哦，若是拄到代志。就想要饮酒啊？什么意思？你是拄着什么代志啊？我今仔日去做一件，连我家己都唔敢相信我会做代志。到底有什么代志啊？我去拜访爸爸的时阵，我看到陈家辉叫关怡文遐。害人安尼不了糟蹋，啊甚至强威胁，我无出面阻止，啊只是点点啊看，点点啊看。后来陈家辉，伊竟然跪在阮爸的面头前嘞，啊一直哭一直哭，啊甚至阁怪阮爸讲。无应该给伊洗落来，啊，害伊啥物拢无。也毋过伊哪会想好来，伊今仔日会变到遮尔凄惨落魄，这拢是家己做得来的啊。这拢是伊的报应，拢是伊的报应。你嘛是我头一届。做一个连我家己拢无熟悉，就无熟悉的男人，曼姐，哎，好，国明你来啊，来坐坐坐。哎呀，曼姐，找我什么事？这是，这一亿是替你对关怡文遐讨得回来，得要好哦。多谢曼姐。虽然我已经袂少岁啊，不过有长辈照顾的感觉也是袂歹。那是当然的咯。啊，你叫我饲下班只啊，我哪会当目睭金金看你被欺负啊？所以关台伊是奥巴马还是普京，我照常替你甲讨回来。阿姐，我进来。已经把你讨得回来了，以后你就这样脚踏实地好好做人，哦，也离那事会较远一点嘛，自己的身体照顾好，不能够引起烦恼，知无？我知啊。来，加油啊！哦先来走，慢姐，我送你。啊，没，啊，你这里可继续听。好。
韩志刚，对啦。歹势呢，让你等真久。你这杯茶拢冷去啊！我给你换一杯新的。哦，好，好，好，来，多谢啊，多谢啊。像我较早，我打电话给你，你拢会随接。啊，即摆我打电话给你哦，拢亲像拄仔同款，拢无爱接。啊，我即阵啊较无闲咧，啊，拄只拄仔咧开车啦，无方便接。我毋是水来啊，好佳哉你是水来。若无我想讲，演伫做久啊，即摆拢习惯神神秘秘。李金辉笑跑了。哎，笑跑！我准备交予瓜议员的。瓜议员，你嘛知影？你进前，我的孙啊王公明去予瓜议员甲陈家辉骗一亿去嘞。既然我即马有办法。替偷偷回来，我当然就要这样做啊。所以基金会小跑，你要甲提来交换公民的一亿回来，是吧？歹势歹势，这件代志吼，无事先甲你参详啦。不要紧啦。小可代志，小铺交出去就交出去啊！是讲，你嘛知影，瓜议员这个人绝对无遮尔好溜的。咱即马无伊个掌头，我可能啊，要另外想办法。较免讲以后佮出来乱的时阵，咱无办法对付。哦，啊是，你想得较周到啦哈！哎，瓜议员若是敢出来乱。你只要出声，我绝对用全力给你配合。好啊，要过做你去过，拜托的，我都坐伫遮哦，等我伊寄来传票。Yeah, of course.我一定会准时出现，我就等你看哦。你梁招弟免了在法官面头前讲我的歹话。金晨是伫咧创啥？到底有去替我想办法无？梁金晨接电话。吼，真正唔惊我去告伊，把我周弟娘哦当作是纸糊的。有顺啊，啊你物件传好未？咱即马就来欢迎告伊。拢传好啊，来当来去啊。有顺，等下，等下哦，我甲春生甲你做伙去啊。啊！我顺续做一下直播的，让遐关心你的人知影，你已经准备好，要让人好看。是啊，像这种个名声关的遐代志啊，爱愈早澄清愈好啊。即摆是网络时代，这消息传播是足紧的哦。其实哦，我嘛无想要加到这步啊。但不过既然给方家伊遐尼侪机会，伊还是唔肯认唔着，所以阮只好好好保护阮家己名声。咱吼一定爱去告伊。上好赶紧来赶回去美国，莫阁会留在台湾咧为非三族。我这边哦真正气了，我袂这样简单就放伊煞。大姐，歹物啊！啊！你不是足有架势诶，
叫我尽量去告。你等下要跟我拍官司？哎，阮资料拢传好啊呢，你要跟阮同齐来无？大姐，我已经想清楚啊，咱安尼告来告去，了钱够了时间，对咱两个公司形象嘛无好。咱拢是一家伙啊，何必安尼破坏感情？送甲你这种妖魔鬼怪是一家伙啊，你继续。大姐，我刚讲真正无其他的办法啦。啊，若是今日爸爸在天之灵知影讲你这个小姑啊要告家己的大嫂，一定就失望的。听你讲一句话吼，我就知影你根本就无了解阮爸爸。阮爸在生的时阵吼，伊上疼惜的就是阮阿姨。你把阮阿姨送去养老院呢，阮爸爸一定会足万分你的。我相信，阮爸爸即马伫咧天顶吼，一定搬一只椅啊，等你看好戏。所以，我会代替阮爸爸教阮阿姨啊，好好教死你，袂遮尔简单就放你煞。有顺，行。大姐。是恁安尼啦，黄小姨，你若卖阮告你，你得爱照阮的要求去做，登报道歉，还佫有，伫网络公开，你挑工中伤大众网购一切，啊若无，咱就法院见了。Excuse me， 我是咧跟阮娘家的人讲话，大众百货的总经理，请你卖插嘴。大中百货，我嘛是股东呢，我是安怎无迄个权利要求你安尼做？嘿，你爱我安尼做，根本就是想要替你家己做一口亏。谁唔知影？你是想要我伫咧台面头前，承认讲李有纯我输你，我无得甲你赶出大中百货。对，你即马是甲金城离婚啊？哈，不过你这是这个婚姻哦最大受惠者。你看卖啊，今麦每一个人拢是徛在你这边，敢不是？啊，佫有啊，大众百货股份，你今麦嘛是摕在你手啊。我借问一下，大众百货的股份，我敢是用偷的，敢是用手的啊？经营大众百货，我是靠大实的哦。啊，那你嘞？用这种手段来破坏我公司的名声，今日你安尼做，就应该受到惩罚。有顺，唔免甲伊废话啦。家己做唔得代志，佮讲这种态度，我看哦，咱直接去告伊，让伊去跟法官讲好啊。无得卡，法官直接送去坐监。啊，我看哦，这牛金城伫咧伊房放出来进前，应该就已经找好第四个太太。嘿，你莫了后袂讲话哦，我哪有后袂讲话啊？啊，若无，你今日哪一个人来？啊，遐牛金城哪会无来遮替你讲话啊？啊，我知影啦。因为迄牛金蛇哦，嘛想要看到伊受到假死啊！哼，金城今日无来，迄是因为伊知影恁这几个人不成气候。好啊，你去换伊个啊！我换伊哦，是破我一个妨碍名誉，哼，也毋是甚物了不起的代志啊。好啊，不既然呢，那就法院见。有。你不是讲妨碍名誉无算啥？嗯，我就是不准你去告啊！你即马不准，给我放开哦！放出去，无正心啊！你给我听清楚，你若真正想要在这个办公室内底起脚动手哦，你跟我订高机啊？看谁较厉害啊？大姐，咱真正的需要，啊为着这个查某人来破坏咱牛家人的感情。你就让我跟金城回来做伙经营，啊，就什么代志拢无啊！破坏牛家感情的人是你，明明知影金城都已经结婚了，你阁唔肯放手。当初你若乖乖回去美国做你的千金小姐，所有的代志拢未发生。今仔日哦，就是要让你知影什么叫做后悔。我一定去甲法官讲，叫伊用上严格的法律哦来制裁。请，绝对袂甲你好干。有顺，行。哎，我袂往你走，我袂食瓜丝。哼，心内话讲出来啊吼。
你嘛会惊哦？我帮你走。喂，我跟你讲哦，我平常说谁扛得咱的，我一支手就该扛出去，你要试看卖。春夏，等下哦，唔免家扛伤远啊，啊，扛伫楼梯边的粪扫桶就好啊。好哦。你别甲我扛，我告你性骚扰。吼，你别告春香。好啊，你别告，我即马就来直播，互网友看卖，到底是你有底还是春香有底？我不爱直播。你若是不爱直播，你紧闪啊，莫伫遐动怒啦。好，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会登报道歉，我会伫个网络顶头，甲代志经过拢讲个清楚，安尼用个吼。阁唔难安尼，你阁爱伫个网络直播顶面，甲所有个网友讲清楚这件代志。No。你拄则也无这要求啊，谁来直播？那是因为你伫个网络顶面散播谣言，重伤大众网购。拢是有这网友才会替阮找出凶手的，阮当然有这义务，甲这必要，甲这网友讲清楚。喂，我白直播，你也会惊见笑啊？那你当初谁来要做这个代志啊？王佳怡，你害阮大众网购业绩落遐尼济，阮拢无要求你赔偿安尼。即摆只是遐尼简单的公开道歉，安尼你嘛做袂到啊？哼，我看吼，遐个煞煞去啊，伊也无生意啊，也是佳怡搞好来制裁啦。哎，那阿婆吼，拄通一人排一条罪，买单算是金氏夫妻啊，对吧？啊？嗯，对，我嘛安尼感觉嘞。不如吼，咱就直接来欢迎过伊，安尼较贵气。嗯，行。OK。直播。好，我答应直播。我会伫直播的时候，把所有代志拢讲清楚。安尼真好啊！我即马哦，就先来上网公告一下。安尼等下，想看直播的人哦，才会多。现在工程的进度奈这么慢呢？等下，最近山石啊欠费啦，啊我都调袂着货啊。含这款代志来我处理。赵凤姐，我请你这个工头是要创啥？等下，不是我唔处理啦。啊，即卖山石啊大部分拢是文哥啊遐咧供应。啊，进前我佫知影咱甲文哥啊遐有一点啊冲突，啊我唔知影。你是不是搁愿意要甲文哥啊，才调回啊？这有啥物好问的？该买就爱买，公事公办，有冲突又搁安怎？上重要的是袂用影响着工程的进度。有你一句话哦，我知影要安怎处理啊。赶紧去处理，进度若是搁延落，是到我卖公事公办，你这工头的话就保袂住啊。好，我呢较紧打电话哦，来甲调回。文哥，天博营造的人来钓沙石啊，伊的生意敢要接？但有钱赚些，才袂接。接啊！啊，不过即摆沙石有欠啦，叫因哦照规矩替后辈排队，啊有货时阵才通知因。啊，因讲借着伊的，即摆就要爱货。啊，因是啥啊？一来就要插队。该因的人讲啦。咱不是一定要跟大公司赚钱，叫人就照规矩来，大家拢在这等，你听到无？是，我知啊。顶届咱未来的代志，
天伯迄个党诶，陈伯仁互文国歹看，即届换我互伊一个下马威啦。喂，阿玲啊，我阿喜啊，文国讲哦，阮毋是一定爱合大公司合作啦。恁想要叫货哦，现金摕咧，去后壁排队啊。啊，安那安尼？咱旁钱要好赚，竟然去甲咱洗面，好啊！那安尼我来看卖，你和文红军也有缘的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啊，我透早有讲，我今日要来开直播，唔知大家敢有看到啊？啊，我今日哦开直播，唔是要来卖物件哦，是要给大家一个交代啊。春夏，啊，即卖有偌济人啊？哇，即卖过六千人诶。过六千人啊！哇，好，那呢，咱直播就当开始哦。首先呢，我要先在这边谢谢大家，多谢大家，因为进前啊，我有拜托大家替我肉搜，发挥乡民的正义，找出是倒一间网购公司哦，这么恶质啊！既然讲遐无影的代志，遐重伤大众网购啊！因为大家斗相共，所以哦，咱真紧就找着啊。今日啦，阮就有找着遐恶质的人，遐恶质的人伫咧现场，所以我今日爱伊向大家讲一个明白。方嘉怡，换你啊！方嘉怡，你哪唔讲话啊？你是后悔也是嘛？卡乐姨，乐诶，什么乐？看来你都乐啦。你哪个唔紧讲话吼？我就要来换伊个你啊！我要升到啥？你哪个唔讲话吼？我就随便个你。进！哎，各位粉丝，咱真会来升啊！能 ，OK。各位粉丝，这位哦就是方嘉怡啊。啊，咱今日哦就看伊要哪甲咱解释。假使讲哦，伊若是解释了无好，咱就莫原谅伊，大家讲好唔好？好。哇，大家拢讲赞呢。哼。方嘉怡，我看你上好是好好讲啦，哈。我是方嘉怡，我因为一时冲动。做出真无理性行为，伫个网络散播谣言，破坏大众网购的名声，对社会大众做出真无好的示范，所以我伫个遮甲大家深深一鞠躬，代表我的歉意，希望大家会原谅我。是嘞 ，I'm sorry。大众百货扩展大众网购，是希望提供网友有一个更加方便、更加快乐的购物平台。购物商家之间的竞争对消费者是一件真欢喜的代志，因为这会当让大家有更加侪无同款的选择。要唔过，阮绝对是不温存因为竞争挑工散播不实谣言来动手对方。哎，彭小姐。你安尼会用你啊啦？阿哥会当讲几句啊话吼？啊，我嘛真正希望以后唔通阁发生这款的代志啦。阿嘛希望彭小姐爱会记得这届教训，以后唔通阁用这款手段来做生意啦。啊，其实哦，我嘛真欢迎彭小姐会当公平正大。甲大众网购有一个公平的竞争，啊，因为安尼对消费者来讲，嘛是加一个购物的选择啊。这个代志哦，到到这为止，阮大众网购袂阁追究啊。过一届多谢网友的支持，还阁有斗三工，阮大众网购一定阁较用心服务大家，真多谢恁，真多谢。多谢恁。哎，看麦。
赞的呢，大家拢讲会继续支持咱。多谢大家的支持啊！那安尼，我下次搁开直播，甲大家见面，拜拜。OK。OK。OK。我的面已经互恁洗甲足清气啊，我应该走。等一下。这公益叫做啥？得了便宜还卖乖啊！迄若不是因为阿姆的意思是安尼，就准拄煞。阿有顺无要甲你计较，我无可能这样简单就放过你啊！啥物叫做准拄煞？啥物叫做无要计较？哎，拄则伫个网络顶头，这么侪人面头前叫我回去嘞，已经甲我面子拢下了了去啊啦！我食到这么大汉哦，无受过这款侮辱，这到鬼我吞袂落去。哈哈，这种话你讲会出去？方嘉怡，你若是有材料，搁开一个直播，在网友面头前讲这个话啊！对啊，我即摆开直播，你讲一个。哦，开开开，拜托你赶紧开 ，please！ 哦，恁这人真正是哦，讲话无算话呢，不要传啦，安怎？哇，会发光哎，都叫是一个礼圣女啦，在网友面头前义正言辞。拜托的，你不是讲歪计较嘛？哈，讲什么大中网购不再追究，啊，即马咧是要开直播，好，拜托你赶紧开，我要想要听看卖哦，迄网友是安怎讲的？好啊，开啊，小生，王嘉怡，你拄才根本就不是诚心想要回去的嘛？不管我是不是要诚心回去的啦，我拢让你安尼压落底无面子，你搁要安怎？这一切拢是你做得来的，我做得来，对。李有成，不管安怎，你跟我去。这笔账，我一定会给你讨回来。不要嚣张啊！我是随便你讨了，你哪里去啊？好好好好，真相，安尼就好了，卖猜谜啦，好气啦，好气啦。啊，刚刚这款巴顿遐尔的查某人计较，都敢那气怒的尔嘛。而且不管怎讲啦。伊头段嘛已经公开系实的呀，啊嘛已经跟大众网购一个清白啊，我看都好过啦，啊都参照头段伊顺阿讲的，这件代志到这就好啊，啊到这就好啊。妈，我本来嘛是安尼想的啊，但不过你敢无看到方家怡拄只的态度，伊真就是……哦，唔通去生气啊，唔通生气。你听妈妈讲，啊你敢唔捌听人咧讲恶马恶人骑啊？我敢讲，一定拄到一个比我较歹的人啦。啊，你想看卖啊嘞？啊，你即马用心思咧想讲要安怎对付？我是咧想讲，你不如哦，甲这个牛小姐，你好好想看卖，看会当安怎，甲这个大众百货公司啊，佮大众网购的生意甲做起来，安尼较实在嘛，对不？啊？坦白讲啊。这件代志吼，我真正足唔甘愿，就安尼准拄煞。啊，不过拄仔听阿姆安尼讲吼，佫足有道理。若不是安尼吼，我无可能这么简单就放伊煞。无歹嘛，哎，我一直打电话给你，你想要买食啦？哈，啊，手机还是在电马桶内底哦。啊 ，Chloe， 我只是无接你的电话，敢有需要讲话才歹听？我是恁人，不是你细汉的。我叫你去找李有春，叫伊不准告啊！你去做未？你敢知影，恁某我拄才伫咧因迄群人面头前叫因淋滴，因逼我爱伫咧网络直播面头前，先恁讲我帮家己做唔对代志啊！嘿，恁两斤重的摕来叫人欺负啊 ！Chloe， 迄个代表因袂去告你，安毋是足好诶？恁着免去召唤伊，免排罪名。你安尼哦，毋是叫互人欺负。是江南扮演的。
这么多人欺负我一个，这么多人骂我一个呢？你无给我安慰，你搁讲我这么便宜？谁人叫你这么爱那代志？本来我就已经想好办法要安怎对付伊，结果你看，啊，杜姐啦，你伫个网络直播甲伊回信嘞，好，咱的网站马上就有这么多人来抗议，讲咱无应该中伤别人的公司，你看啊？这个人敢有遐重要？我伫遐外口叫人骂心情就已经足无好，倒来搁爱听你甲我解释哦。Chloe， 你唔给我钱，我逐天拢爱接厂商的电话，搁爱给因当会员。哎，我已经啊一只头两只大，即卖你搁搞不得出嘞。我拜托你，莫阁搞你啊麻烦啊啦！妈，我会安尼做，迄是因为你这查甫人伤过无路用。你着放你的情妇安尼去买恁大众百货的股份，啊，生意愈做愈好。你咧，无头壳，无手段，大刚干来要找一寡小块代志来甲我还。干妈，我互厂长当会员，算是小块代志。无你甲我讲，什么才叫做是大代志？你无接我的电话，就是大代志 ，understand？ No no no， 我互厂长当会员，才是大代志，因为迄是影响着咱公司的收入，还佮有营运。你即卖行为已经造成公司真大的损失，所以我要求你，即卖随甲小宝交予我来管理。我不爱。我即马小铺是我咧管的时阵，你都敢买接我的电话啊？我若是甲小铺还你咧，你是不是连这个厝拢还倒来？啊？这算什么厝？你干来遐骂我，会怪我，会用钱来控制我，我外口一点仔尊严就无，我甘愿去外面流浪，嘛无要倒来啊！哎，杨金春，别搞救啦！你过来。你卖两顿讲，我会甲李尔全同款，帮你出去找第二个某回来哦。你是在讲啥啦？我会出去是因为我伫个厝里头根本无法度喘气。你出去嘛，敢若是啉酒尔？我不准你出去。别冲！你冲啊！我一包现我，我一包现我。哦。我著甲你的钱摕走，我看你摕啥物去啉酒。梁金，梁金城，你搞懂了？我讲你不做出去，你有听到无？梁金城，啊！这个方小姨啊，家己这么代志，啊态度搁安尼，哎，风光不是拢欠伊，爱听伊共款啊。这讲起来，牛吉生嘛算衰呢，那个娶到伊吼。我看，因阿婆的感情一定出问题啊。安怎讲啊？因为伫咧直播之前，我就看到咧方嘉怡一直咧敲电话啊。我想哦，一定想要见牛吉生，怪陪伊。哦，迄人换作是我，我嘛唔肯接吧。好佳哉，我娶的人是你，虽然讲有淡薄较歹啦，也唔要想袂对我就好呀，对吧？那是当然的，因为我是真心的爱你的啊！哎呀，你嘛帮帮忙，顾到尾也是你阿婆在晒恩爱呀！好，卖生卖生啊！就算时间嘛差不多，我妈妈要来回去啊啦。你若是有啥物问题哦，你就做你讲，我甲春晓一定徛在你一边的，无问题。多谢你，今仔就多谢你了哦，好你麻烦啦。啊，是讲时间真正无早，较早回去休困嘞，明仔载拢爱上班嘛，哈。我你们较早休困，阿先回来，好。阿先来。再见。拜拜。拜拜。都参像小明甲春心讲的啦。阿母的感情哦，啊，即卖已经变甲安尼，啊，真正是足悲哀的啦。啊，你来看卖嘞，啊，结婚才偌久尔。啊，即马都已经变甲安尼啊！我伫想哦，这种感情以后嘛真歹维护啦。
其实哦，有几落届我拢看到梁金城啉酒醉啊，伊的表情，伊讲出来的话，拢我感觉过了不快乐。这款的人生，若真正参像伊讲的，是伊想要爱。安涵呢？伊是安怎被人家这么醉，让我感觉伊足艰苦的。我咧看这个问题，伊嘛无法度甲你回答啦。人总是安尼啦，一直拢在追求家己想要得的物件，啊，不过到落尾才发觉，应该爱珍惜在你家己的身躯边。啊，等到发觉的时阵哦，都已经袂活，人事该灰啊啦。好好一个人，哪会变成安尼？有当时哦，我拢会想，我是不是嘛负一寡责任啊？毕竟身躯边真正相亲的人是我。孝顺啊，你已经给伊真济机会安尼，你一直咧等伊回头啊，是家己爱一届过一届咧伤害你，你才切心的呢。你给妈妈拜托嘞，莫搁再去想遐个代志啊。即马上最重要的是，你爱家己的日子过了好，知影无？我知影。人生的路有时阵真正是折磨，但是有你。喂，丢蛋啊！拍摄拍摄，我知影你是要甲我讨汇款的是无？是安尼啦，啊，着阮公司这期的公共工程款还袂落来，所以。我就先把钱投入去啊，再等过着你的汇款。啊，不过你放心，等这工程款落来，我会随叫人汇钱给你啦。文哥啊，你唔免着急啦。啊，我无伫咧急用钱啊。我卡这通电话吼，唔是伫咧个讨汇款的啦。唔是要讨汇款哦？吼，安尼唔知影有啥物代志，是需要我做的。还是安尼啦吼，我有一个朋友啊。啊，想要介绍给你熟悉一下，啊，唔知道你有闲无吼？我有这个机会，会当结识一挂朋友，我当然嘛愿意啊。啊，那安尼就好。你若即摆有闲的话吼，啊，麻烦你来办公室内走一撮好无？好啊，好啊，我小准备一下，差不多半点钟过的时间就会到位。好好好，就先安尼。干嘛呀？你这个人吼。真正足阿傻哩！我咧想讲，你若做伙吼，才一定咧足骂钱。队长，文哥，来，阿队长，你不是讲要介绍一个朋友给我认识，那无看到伊啊？等等呀。对啊，我原本讲俩准哦，你要介绍一个外婆嫂，我是谁？想不到你竟然看一个，我会完全记住来啊！我当作你，李导呀，你是在那爱讲生气了？来，坐。文哥，伊伫个阮这度算是老前辈，大家拢嘛熟悉伊。我之前竟然唔知影轻重，走去甲文哥抢人话咯。结果，伊予文哥亲身甲我上一课，一课我甲即摆还阁记伫心肝内。担当真正少甲我讲话。无怪你的公司会做到这么大，发展到这么紧，是讲真歹势。我是一个粗人，我无吃你这套。丁董，你若是要介绍丁董给我认识，我看就唔免啦。
是讲既然我来啊，照你来讲，我应该为着我拖欠你汇款的代志，甲你领一杯啊，甲你回一下实力。文哥啊，我今仔日吼，都是你咧为着这件代志，专工请你过来遮。你去比汇款哦，担当的拢已经替你害啊啦。伊讲吼，伊的意思就是讲，我来将我这个债权吼，拢刷给伊。这笔钱呢，就当作我前下伊买沙石啊迄笔钱。我嘛袂占你的便宜啦，该算偌济就偌济，你著照这个计数。提沙蕉花了，好吧？你安尼做什么意思？真简单，就是要甲你讲，我的时间真宝贵，无法度排队。还佫有沙蕉的人，唔是上大。真正就歹势，就你安尼私底下做这款债权转移代志。我无法度承认，嘛无爱接受。队长，我欠你的钱，我会两早还你。就是安尼，我先来。等下。李汉文，真歹势，你叫梅花。就是啊。这份就是拄则我甲张董的签的债权转让契约书。顶届你甲我上的课，我甲今麦还阁记在心肝内。今麦还没有为准，顶管阁有到货日期，麻烦你今麦随等于准备沙石啊，等明我会派下一站。还阁，啥你会记的？我的时间一分一秒都袂用浪费。陈总，是啊，我是安怎？我自出事开始，就是一个啥物拢无的孤儿，我真拼命，真无简单才得到权力甲地位，想袂到我一年就啥物拢无啊，现在。但是这才安尼，我靠！小倩怕病。家辉，你那是啥物拢无？你是一个医生，你有专业医术，你未来路阁真长。未来，即摆我下手已经毁掉啊！一个无法度动手术医生，有啥物路用？甲慧玲有啥无共？你莫阁看我。家辉，你莫这么悲观，莫阁胡白乱想啊！你已经几啊天无好好睏啊呢？你去睏一下，其他代志你都先莫管啊。我是要安怎睏得去？我只要倒伫个眠床，我就会想到我那件失败。那是真正困得去，我就希望永远不卖试过了。拜托你，卖看安尼想啊！哦，你卖阁讲我，我想要一个人伫遮。那我直接陪你。唔免啊，你话一个人伫遮就好。好啦，安尼想要一个人就一个人啊。我买物件给你吃，你巴肚枵，阿姨给你吃吼。那安尼你好好休困，
我先来。美惠，哎，英雄，啊，你哪来？阿姐啊，美惠，你有安怎无？啊，你哪会向用安尼问啊？啊，咱毋是约好要去拜东家祖先。我迄时阵过去时阵，拄仔看到你离开，啊，你感觉你想代志，我烦恼你，所以就过来看你。歹势啦，啊，迄天我临时有一挂代志，所以我才无等你，就先离开啊。哦，歹势啦，啊，咱本来做伙约好要过去的，谁知影官员派人把我抓起来，佮用我的手机啊，敲电话陈家辉，爱伊过去。莫怪，啊，陈家辉佮官员才会拢出现伫遐。所以发生什么代志，你拢知影？我有看到关议员一直逼陈家辉把钱摕出来，讲什么要买土地。啊，伊有对你安怎无？因根本都无看到我，我嘛无出面去阻止。因为我的目的，就是想要看到陈家辉得到报应。我真正就想要看到伊凄惨落魄，失去一切。丽芬，你莫安尼啦，啊，即马醒来拢是万分，你若继续安尼，会让你家己做出无应该做的代志。心想，当初你毋是嘛是因为万分伊，你才想尽办法我落来。对啦，当初我是安尼啦，也不过就是因为安尼，我才知影讲。咱不是无良心，不是无花无目屎的人。我可能目睭轻轻看到别人在受苦，只要受苦的人是陈家辉，我都会当接受。还有，可这不是你的本事。原来真正变安尼，变到跟陈家辉同款。清秀，我会变到安尼，那是因为陈家辉伤害我，伤害阮陈家。美芬。你无了解你家己，你是怎尔啊温柔，怎尔啊善良，什么代志拢替人咧设想。哪会看到人咧受苦，看到人咧艰苦，你嘛在咧艰苦。你是安尼的人，哪有可能想要保护人？你敢知影？其实我真正就怨恨我即马家己安尼。是有偌尔希望陈家辉会当得到报应，要唔过你敢知影？我看到官员安尼修理伊的时阵，我的心肝内竟然感觉我对不起阮爸爸。我了解你的心情，因为我嘛跟你同款，一直想要保护陈家辉。要唔过，等到我真正保护伊了后，我就感觉，我感觉我家己过了足痛苦的。要唔过我跟你无同款。伊真正是伤我伤到伤过深吗？我真正无法度阁接受伊啊！另外，我了解，我了解你受的伤害比我阁较重。你所有经历的遐个痛苦，毋是我会当体会的。我毋是要苛刻你，毋是要苛刻你接受陈家辉。我只希望。希望你莫安尼折磨你家己。是这么善良的人，你不可能会做出无体面的代志。真相，陈家辉是我的亲兄弟，也毋过即摆煞变作是我一世人上该怨恨的人。我真正毋知我应该安怎对待伊。我真正不知道我到底安怎做才是对的。
既然呢，都顺你家己意思。不管你做啥，要做什么决定，我拢支持你。好，我即马随去公司处理。哎，钱的代志哦，你着替我哦，甲遐头家稍按耐一下。哦，就安尼哦。哎呀，可以啊。哎，我这手机啊，吼，互人卡到强尾吼，烧去啊啦。咱欠厂商的汇款啊，你今日是毋是会当开票给我？哎，啊，即卖已经有几个厂商哦，暂时甲咱断汇款啊，关咧落去哦，咱的网购公司的客户拢会走了了的。还要开票？支票簿我袂记啊，放伫公司。哦，无咱即马随去公司开票啊。哎呀，我今日无心情出去，叫人家再过来。过来，别搁拖！你今日一定要开票好人啊！杨总经理，你今日去同要创啥？延迟付款、叠商才是常常看到的代志，叫你啊调去。你要有应变能力好不好？你得甲厂商讲哦。咱按几工啊，才阁还安尼就好啊。拢已经互军中当会员啊，你阁无要无紧？哎，敢讲公司了钱，业绩也做袂起来，你拢袂紧张？可以，啊，你的钱嘛伫咧内底，敢毋是？你无想要公司了钱 ，OK？ 你就应该关心我，莫帮我一个人去六千一客人欺负啦 ！Come on！公司了钱，甲你予李友顺欺负，这是两回事呢。你袂用讲哦，因为你的代志去影响公司的生意啦。梁总经理，你即卖意思是，我无你的公司重要性？你一心干那想着公司有赚钱无？我的生活你无要关心。Chloe， 你是安怎要摕家己的公司甲你家己比啦？不管怎樣，你今仔日一定要开票出来，若无，遐厂商哦，真正找到咱家来咧。哦 ，Welcome， 进来，我搁请伊啉茶，顺续啊，搁甲因讲，我这个红色，我尔啊无能，看你是不是要甲丢票，不甲这尔歹看。你查某到底是对有毛病啊？哈，我是恁人咧，你竟然甲大家讲，恁人是足无能的。安尼你就有面子的心啦、啊。对，谁叫你放我一个人去予李友顺欺负啊？我今日若是无予你一寡架势哦，以后阁唔知会做出偌济无情无义的代志。好 ，Fine， 你讲是真的哦。好，我即马就叫厂商来咱家。煞煞去啊啦！你叫伊来，伊阁无想要来。等去公司哦。把你的代志处理好，等一下我看我若心情好，再过去公司看要开票你无？莫咧啊假啊啦，你根本都唔敢卡，我假。是我手机无电啦，唔是我唔敢卡啦。明仔载哦，我一定还钱，拜托，阁给我一天的时间。王老板，这种人哦，该用嘴讲不好。哎呦，这啦！哎呦哎呦，哎呀呀呀呀！哎呦哎呦，哎呀，拜托啊，拜托啊！哎呀呀，哎呀！哇！哎，你来写错啦！金晨，你看到无？哦，就跳就跳就跳呀！哎呀！哦，老板啊，才偌济钱尔，你安尼老兄弟拍金城，我应该告你伤害罪哦。你要告我？好啊，那安尼我就先告恁先生啊，欠钱唔还啦。好啊，要告大家来告，看谁会赢。来啊！好啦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别痛，别搁闹啊啦，我袂搁有官司的，紧开票好人啦，别搁拖啦。
王老板啊，像我这几年，你的老兄弟哦，真歹看。牛总诶，以后咱无可能搁合作啊，请你去找其他会用的配合你，忍受你的掌声。哼，呀，王老板，上个稀罕。我都不相信哦，找无会用的趁钱做伙做生意的人，找其他的厂商好。可以。啊，拄只伫咧厝里，你毋是讲支票放伫咧公司？我袂惊。Come on！ 哎，拄只你若是会当后伫厝里后开票给我，我就毋免互人拍呢。哎呀！公司哦，明明就有钱会当好人啦，你哦就安尼，哎、欸，不过即马公司的业绩哦，佮财务乱糟糟，你到底想要创啥啦？杨金城，你即马佮在怪我？哎、欸，我是走来替你解围呢，啊？你佮怪我？好，唔知影感恩哦。等一下，若是有其他厂商哦来佮你讨钱，我着滴点点。好，你做一日沙包，啊，人拍看卖，拍下卖，拍出一寡马索无啦？哎，好，可以。哎呀，我唔是怪你，我是着紧呢。哎，啊，这间公司嘛算是你的心血，啊，内底的资金有过半嘛是你出的钱，啊，我想要趁钱嘛是想要吼对你有一个交代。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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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哼。我就是要拖到最后，我才出手。我要让你知影讲哦，你无我袂用的。这个查某根本是失去理智，伊干那是爱我听伊的话，根本就无伫管公司，也顾我的前途。甲查甫人设计哦，就是安尼啦。因干那会晓讲哦，拢好啊，拢会用的啊。因讲的哦，一点仔惭愧价值。所以你才会打电话叫我陪你啊。这是其中一个原因啦。啊，搁有上主要的，是我想要买你顶下甲我介绍迄个挂钩。我惊我家己来买唔着，所以我就麻烦你陪我做下来啊。嗯，无问题，就你头前。要不讲哦，我是要速战速决，无是要做恁的电灯泡。来，来。你好，欢迎光临贝塔。你看哦，这全部拢是卫浴系列。餐具温度下降啊，是干湿分离，玻璃上不能钻孔，墙壁哦也不能钻洞，哦会把墙壁哦弄得坑坑洞洞的不美观。所以哦，叠砖叠的时阵，我拢会特别注重防水，也够美观。而且哦，这全部的挂钩都不含金属材质，放伫下景啊是唔该洗洗的。哇，这样很符合我的需求哎。那无我就加紧几个炸弹去，嘛好阮个洗洗用。好啊，你豆豆见，我再交代柜姐，互你优惠。谢谢。不要。好，那我知影。嗯，对呀，萱萱，我该开会，无多陪你坐啊。哦，不要紧啦，你做你去无用。是啊，我们袂认去啊。那你再见。嗯。哎，优姐，你感觉我经济呢，还是几呢？啊，现在看起来蛮袂歹的，你感觉呢？优子，优子，啊，啥？你是在想啥？哪会戆心戆心？我爱听老师话。还得离婚的事情啦。
离婚前几天看到瓜议员逼陈家辉，叫伊一定要甲卖股份的几亿啊，提卖王公明的二三宝地啊。那安尼，陈家辉即卖身躯顶，毋是着拢无钱啊？安尼离婚前一定会足欢喜的，伊总算报仇了呢。离婚是毋是欢喜，我毋知影。啊，毋过我伫病的时阵，看到伊啉甲醉茫茫转来，应该是为着迄个时阵要甲陈家辉斗相共，心内袂得过啊。那是吼，像离婚前这么善良的人。伊看陈家辉变到安尼，伊煞无甲伊斗相共，伊家己一定嘛感觉足艰苦的。尤其，你若是袂放心，咱即马就来去看离婚纸啊。唔免啦，去看伊嘛，唔知应该要讲啥。而且，解铃还需系铃人，离婚的变到安尼啊，拢是因为家辉的关系。我看，伫个家辉代志还袂完全解决进程啊。男士，麦克离婚公留意。谢谢，你唔通误会，我真系关心离婚，完全是徛在朋友立场。我知呀，尤其虽然离婚之遐，我无法度甲伊斗相共，啊，不过我会当听到你的心内话，我一定就欢喜啊。多谢你。那是爱甲我说多谢，那会当甲咱用讲的，爱提出诚意啊。好，好，好，安尼需要我哪做？等下我甲这个挂钩买转去，你爱负责，全部替我倒起哩。嘿，那有啥问题？你先去。嗯。玉珍，哎，坐你去。林海，你坐，坐啦。啊。那有闲来找我，拄只大爷甲萱萱嘛有来呢。啊，就恁二兄啦，伊烦恼你的网购事业，所以就我特别过来甲你关心一下。是啊，尤顺，刘云霞伫网络顶关哦，我袂讲这个话讲几遍，啊，你的生意一定受影响啊。啊，即马来，状况安怎？我们做危机处理啊，啊嘛好佳哉，有小美甲春心斗相共，遐恶意攻击，我拢澄清过啊。现在总共就稍稍稳定下来了，也毕竟大众百货是老牌子啊，有一定的信用跟口碑啊，现在消费者慢慢回流啊。现在消费者吼，目睭拢嘛足金的，啊牛金城吼算是不孝业者，敢那会晓讲一寡话吼来伤害别人啊，所以吼，顶多是让大家看不起。虽然是安尼讲啊。不过大家哦，也是要伫网络顶面买物件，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方便又阁快速，所以梁金城在恶意攻击，只是一些话题，袂变成咱竞争的关键因素。无唔对啦，做生意嘛是爱靠实力，人讲去白卡徛久就是伊的，那亲像迄梁金城，是足无水准的，伊无才调，甲你为大众百货逼出去，伊煞用一款恶波来对付你。我听讲啦，伊是欠秋香汇款，啊秋香无愿意供货，消费者就等袂到伊想要爱的物件，唔再促销订单，啊，互梁金城因公司哦业绩愈来愈歹。等者，我闻到一个味啊！今麦电脑是抢市场的好时机啊，咱就当开始讨论啊。趁梁金城公司有问题，咱要趁胜追击。大中网购啊，市场啊，做够较大。嗯，无唔对呢。只要消费者伊若是无去梁建成的公司网购，等到过来咱这边消费，要哪呢？买单好啊，驾驶梁建成甲方嘉怡，而且买单提悬大中网购的业绩。哎，这个方法好哦。我就是想要好好驾驶牛吉祥。讲吼，大中网购虽然无伊吼，我甲友顺哦，赶快会用经营了足好诶，而且吼，阮诶业绩嘛是赶快会当下下接。友顺，就你姐，我想到一个办法。各位头家，
多谢哦，恁今日的光临，让我甲小弟仔足有面子的。为着表达阮对恁感谢，我们先干为敬，我们先干为敬。各位头家，近前大中百货网购的部分，因为梁清晨哦，连网络上恶意攻击，害阮损失袂少啊。这个代志我已经澄清过，嘛处理好啊，所以敢会当请各位头家放心继续跟我合作落去。牛金城吼，伊就是失地的代志做伤多，啊，结果吼去用压压出来，所以吼一寡消费者拢无要去因遐啦。啊，那阮这边吼，大家会当放心，因为大中百货即马当主牌的就是大中网购，服务周到，送货 Go Go Go， 听着是毋着足欢喜的。所以，请各位头家一定要继续支持阮，啊，让阮有充足的会员会当提供给消费者，啊，嘛让消费者会当买到因想要爱的产品。第二只，在商言商啦。当然，阮要甲营销能力较强的同来合作啦。也毋过同款的物件啦，牛粪社的卖价就比恁大中较俗啦。啊，恁是要安怎甲因竞争啦？谢经理，牛粪社吼，伊是超过下价社，就是要造成恶性竞争啦。伊根本就是……谢经理的意思，我了解。我若是消费者，啊，同款的产品，我当然嘛希望会当用上低价钱买着啊。完了啦，我会当跟进梁金城的价钱，用同款的价钱卖给消费者。安尼吼，恁大众网购吼，也使用同款的价钱吼。当然，阮这厂商吼，愿意跟你合作啊。是啊，而且我报恁的货品的底价吼，嘛跟梁金城的公司同款。安尼真好。好，无咱就安尼讲定。啊，不过你要先筹备资金吼，咱才签约吼，再提供货品。无问题，我一定赶紧筹到资金的。两位小姐吼，真够做生意。哎，来，咱大家敬一杯。感谢啊，感谢。杨总经理，多谢你哦，多谢。谢经理，多谢你，麻烦了。哎，阮哦，真系多谢您啦。啊，无，阮等你一轮咧。冇问题。好。好。各位，顺家。顺家。无，阮来做。好，再见。谢谢。优顺，虽然讲我嘛赞成你的销价竞争，啊，不过咱仓库内底遐货吼。拢是价钱较悬的时阵买入来，我今安尼做，等你了钱。阿姐，这是目前哦不得已的做法，因为同款的产品，梁金城那边已经下价钱啊，咱嘛只好推你走啊。今麦哦，就先把客源稳定，咱才想办法把价钱哦偷偷调倒转来。啊，不过咱公司目前的状况。已经无资金同我甲遐厂商签约啊！这我会赶紧想办法，免烦恼啦。我相信哦，只要咱脚踏实地好好拍拼，大中百货一定会让咱重新走起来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林哥，消防局的人马上就要来验收。啊！你敢知影是咱实在的人无？我问过啊，是进前一直甲咱配合劳力啊。我拢安排好啊，伊要甲咱调人。请问，啊，这负责人李汉文是多一位啊？我就是啦。啊，就问你是？你好，我姓郭，我是消防局派来，今日来做检验啊。今天不是应该劳力来验收，劳力另外任务，所以我来验收啦。安、啊、怎？有问题哦、喔。
无问题，无问题啦。长官，阮公司吼，迄工业品质伫业界是同人侮辱的。若有啥物问题，你会当直接问我。我问你要创啥？我只是来做检验的，若是有问题，我全部拢会记。到时阵再阁发公文，请你限期改善，全部公事公办。我先来验收啊啦。文哥，我明明甲咱二哥讲好啊。好啦，我知影，我你就去。这人自以来就甲咱歹看面，讲话嘛气牙牙的。文哥，即摆要安怎？无要紧，时到时担当。我拄则要讲啊，咱公司的工程拢有照规矩来，我再来看，伊要安怎甲咱调来？交来，是。咱明明就照法规矩做，结果伊竟然会当查出这么侪所在需要改进，哼！这个人真正够有本事呢。伊根本是故意刁难。文哥，刚刚我去查，伊的细鬼到底是啥物来历？免查啦，问题不是在伊的身上，是我。我去给人定调的啊。啥？啊，搁有啥？顶头的人啊，一直是嫌咱哦，红包无够大包啦。进前应该给人的，人拢有给人啊。无要紧，只要是钱会当解决的问题，就不是什么大事情。要，那我买只物件，我去等我小号你吃。免啦，刚才就好。阿辉，我今日吼有买一条新的内裤带给你。好看啊！我问你，裤带是要创啥？要教学生看。嗯，啊，教给你家己看，看了真欢喜，别人也欢喜啊。那要给我搞死好吧？让我朋友玩一枪吧，都为了别人。家辉，你要有信心，继续坚持下来，一定有法度找到头路的。漏了，来，这块呢？这块啊，这条连裤带。我刚刚精细好了，你要这么快？卖闹啊！无你安尼是咧创啥？刚刚你咧打工，无爱食嘛，无爱困，坐伫遮。我唔对啦，只好人提早去。那是真艰苦，也不过，既然这是事实，你都要接受。未来的路阁真长，你会当继续赚啊！叫你脚踏实地，认真做人，重新开始，也是有法度赚到钱的。家辉，你袂忝是啊？你逐工安尼。来照顾我，来搞鼓励。我看到我一张考过的面，你袂感觉忝是？我，我无想要知影，你到底是安怎变安尼做？阿妈，我跟你讲，我真正无需要你关心，要给我照顾，真正无需要。你有一个人清清者，我顶多较自在。好啦，你若想要清清。就赶紧给你家己振作起来，我就离开你，我讲会到做就到。我想要过什么款生活，跟你无关系，好不好？就算讲我去做记者，我嘛绝对袂拖累你。更卡袂讲，我是你红尘写你的面子。你放心，我唔管别人安怎讲，只要你即马会当振作起来，安尼就好啊。
陈家辉，你起来啦！想创啥啦？你站起来啦！今日外口天气真好，你要大家困伫遮，我要出来行行。我不爱。我大家买物件来给你吃，刚刚你拢无愿意卖我出去。好，行。等一下，你即摆变做垃圾去洗洗，换一双衫，搞出来去。搞啥呢？咱是去买一件物件，啊，毋是甲啥物重要人见面。甲家己打扮甲清清气气，迄是基本的礼貌。自我认识开始，你就是一个少爱清气的人，你袂安尼乌白乱穿。穿较水有啥物路用啊？咱爹无钱，啥物拢毋是。家辉，你袂记你较早做实习医生的时阵，你嘛是咱爹空空。啊，你妈带你去买衫，你嘛是安尼讲的啊。你即马拢结束社会啊，穿衫当然也较有班的。万免遮尼着急，一定要即马，我无爱啦。我坚持哦。就算你买啊，我嘛无爱穿啊。你这个囡仔叫我洗身底哦。阿姨，这太贵啊。没啦，你去穿看卖啦。好啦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先去换衫。那安尼钱啥物时阵当落来？哦，一定要遐尼久啊？好啊，好，多谢你哦，麻烦你啊。嘛毋知银行最后审查的结果是当贷偌济？李磊，有事？李阿姨嫂，先生，啊，你哪会明白啊？你想看，咱看起安尼，朋友变格啦。哦，啊，着，甲手上签约需要钱，拄则在甲银行讨论，结果也是爱我等。银行审查需要时间，你遐手上敢愿意等？甲厝上签表，爱因等，我嘛歹势啊。这支票你收来啦。袂用的啦，这么侪钱我袂用收啊。尤顺啊，你先摕去用啦。我跟你二嫂讨论过啊，你几个手上了后，你应该需要一笔钱来签约啊。所以哦，我就替你存好啊。啊，不过你敢钱借我，啊，恁公司周转敢无问题？经过恁二嫂的评估，没有问题啦。啊，你是做网购生意，资金靠我，资金转是嘛较紧啊。阮是把钱给你用，应该阁会付哦，摕转来帮做资金周转啊。恁得这么相信我。啊，拢唔惊讲我业绩无好，产品卖袂出去。嗯，你千万唔通安尼讲咧，你今日指标提加遐厂商签约啦。嗯，啊，即个哦，因为放假一直后壁后背乱，真侪消费者对恁公司哦未尽了解，即下恁做代志是脚踏实地，伫恁个平台买物件是有保障诶，所以一定要趁即个机会好好冲恁业绩，袂阁等哦。是啦，你们讲客气，这支票你收来啦，赶紧甲厂商签约，机会是无等人的。那是要去网购市场，都一定要趁钱嘛。来啊，多谢李兄李嫂，奶奶我得当准备资料去甲厂商签约啊。
谢经理。真多谢你对我的支持，希望咱以后合作会当真顺利。那是一定的啦。哦，安尼我先来送。哦，顺行。好，那顺行。哎，小经理，你有跟啥？你来这做啥？小经理，你来走来这跟伊签约？你安尼做吼，害我真无面子呢。啊，像个你延迟付款啦，阮几个去处长吼，一定对你无信任啦。阿妈奶奶啦，小经理，出一个介绍，看啥话钱是咱在个中心签约，我即马随开支票哩。哎呀，好不？我之前就讲过啊，钱毋是万能的，信任是用钱买袂到的，这拢爱怪你啊。对秋香施教，才会当给我一个机会，把这个秋香一粒一粒找倒转来。因即马要跟阮大中网购配合，阿玲那边可能就无机会啊。小明，你啊，你袂用这么绝情啦，跟因做生意就无会跟阮做生意啊。不是我绝情啦，是我身上就有限啦。太姐，我先离开啊啦。哎，无，哎无，小经理。小经理，打包。你有钱出来坐，我打包。太姐啦。哎，小经理。方嘉怡，我咧听起来你明明都有钱，你想从买这时间付钱有抢烧？你这个人哦，都是对你家己伤过有自信啊！阿哪，今晚去踏着铁板哦。我有钱，那是我的代志，唔免你管啦。哎，不过参照个社经理哦，我做大部，伊阁唔知影把握机会，他较歹去，我嘛无想要跟伊合作。刘云祥，看你的表情。敢若是发生什么大代志共款呢？我只是甲你哦，几个配合厂商叫来合作尔，你敢有想这么紧张啊？哈！你叫走厂商，因的物件伫阮遐拢卖了上好，恁安尼做哦，对阮公司的生意是影响真大呢。梁金城，你无需要这么烦恼啦，你只要回去厝的，甲你就伊皇太后。我后台甲好势好势，伊若是欢喜，伊就会予你赏金。到时阵，你有当我继续去开发其他的厂商啊。你唔免每届拢提钱来做文章，还佫提我甲金城的关系来讲酸笑啦。我看你哦，根本就是怨妒。阮家好爷，啊，肯定我会出声，所以你才每届拢跳出来做李友纯的打手。你应该嘛知影讲，这人的价值都不是用钱来判断的，是爱看伊做虾米代志。你像人的翁婿，无友好家己的大家，而且佫用这么恶质来打击着友顺因公司，哼！叶林健这么卑鄙啦，就算讲你要替我换鞋啊，我佫无想要滴嘞。我佫伫怨妒你，我都唔是头壳歹去。免伫遐计较上啦。你是什么款的出身啊？哈，会去酒店上班，你不就是爱钱啊？方嘉怡，你这人就是心肝那是鬼的。你伫你上面头前啊，你还刚刚计较才对啊？伊尊重我这个翁婿，伊有好伊的大家，而且伊是我看过啊，是有志气的人，你要跟伊比啊，惨的啦 ！Are you kidding？ 你替我跟这个酒店小姐比，哈？先生，我看你还是赶紧把你的太太带回去啊！啊，若不然可能不知影，领导的人在这哦，真正有够够人玩的。李有成，你可以啊，都来走了，行。你说，歹势啊！阁害你喉音讲甲遐尼歹听。不要紧啊，有一个人看过的视频遐尼啊多，亲像方嘉怡这款啊小 case 啊，无代志啊。玉纯啊，
现在你有经纪公司是给消费者还有其他厂商信心，你一定要趁现在机会好好打拼一下，以后他如果是够有什么比比的手段，也没法度应用你大中外国的地位。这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打拼，绝对哦会辜负恁对我的期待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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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离婚。夫人，你还在外家啊？阿姐啊。拄只，我去参加一个活动，拄到恁服饰店的头家，伊讲伊有一个店是咱陈总合并的董事接手的。我本来阁唔相信，想讲过来看卖，想不到竟然是真的啊！啊，这个所在哦，本来是跟咱负责的，啊，也毋过伊离开了后，我就代替伊管理啊。每一遍来车，就一定让我想到伊。真实的啊。讲到让你伤心的代志啊！哦，无紧啊，夫人，多谢你呢。啊，哥专工走来遮看我。这无啥啦，是讲离婚。你即摆接手遮尔济工课，又搁爱做单总合病院的代理董事长，你身体安尼敢袂堪咩？即摆对我来讲，这工课较无闲的，领导会当袂记一寡让我艰苦的代志。讲起来嘛是啊，啊不过我想，你应该含食饭这件代志，嘛拢做伙袂记啊吼。真正让你约到啊，我阁真正袂记食饭啊。那无安尼，我请你食饭，就当作是病院的股东，感谢你真辛苦替阮赚钱。好啊，要去倒位食？离婚。想袂到你答应到这么紧，较早我要找你吃饭，你拢一直找理由来拒绝我。歹势啦，啊，迄个时阵我就甲友志做伙，为着我做生意误会，唔才一直拒绝你。也毋过即摆咱是朋友啊，当然嘛当做伙吃饭。而且我即摆我真正需要一个朋友听我讲话。安怎？你若有啥物话，用尽量甲我讲，不要紧。讲来讲去，拢是陈家辉的代志啊。等下食饭时阵，再详细讲给你听。家辉，阿面是无啥好看，心足忝的。阿玲拢无好好食饭，嘛无好好睏，当然忝啊。安尼袂用。你赶紧让自己恢复起来啊！好，那无你先直接等我，我去把车开过来。多谢。夫人。啊，多谢你呢！我专工请我食饭。免客气啦，是我爱多谢你才对。丽芬，咱较早发生遐尼侪代志，想袂到你竟然阁愿意甲我当作朋友，甲我讲遮尼侪话。今仔日好佳哉有你陪我开讲，我即摆心情哦，真正加足轻松的。安尼就好，以后若是阁有需要找人开讲，欢迎你随时来找我。多谢你啦。对啦。你要倒，我送你。啊，唔免啦，我等下哦，还阁有代志要忙。安尼我就无送啊。啊，大家拢是老朋友啊，阁真客气。我先来。拜拜。
陈家辉，哈哈哈！陈大地主啊，你哪会的阳光出来伫个偌熟啊？你有大片的沙坡地，应该是去种水果、拍饼、赚钱，唔才对。还有迄个时间出来伫个削片，啊，你辛苦够有钱。等下，你等下。哎。其实啊，我嘛不是这么无良心的人啦。我知道你即摆无钱，看伫个过去啊，咱是合作拍来分享。你归来磕头求我，我就给你一嘴饭吃。哈哈，安怎？你有报应？报应？陈家辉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要归来磕头求我无？吃卡吧。快点！陈家辉啊，你个性够真硬嘛，吼！我叫你归来磕头求我，是看会起你哦。你竟然敬酒唔食，要食罚酒。天开啊，哪有像你这么戆的人啊？你到底想要创啥？叫他起来！劈开，无啥物无可能的代志啦。你今仔既然落伫我的手头啊，我想要安怎就安怎，把伊头切了。我以为你真是个鬼火。你。你坐下。大家会反悔。如果是这个家婆的查某，关议员，我警告你哦，最好跟我反悔，这是假药了哦，卖乌白来，那我试看嘛。夏清秀啊，进前为了那个烟蒂，你不出一大堆的代志，伊在对付。这笔账我未甲你算的哦，今仔日拄好我拄到，我得好好啊教训你。动手！哎，你坐下。马哥，哎，陈秀，对，啊，啊，啊，马哥，哎。算你好高明，搞我会记的，小度会着啊！走，紧走！行。高慧，你去去，安怎无？啊，你安怎无？我来等啊。绝对袂当同情你。来个，谢你。谢你。美婚。
你拄则是安怎要安尼保护我？不是故意话，敢是想要找我的麻烦。而且，我嘛已经互拍了惯势啊。也毋过，嘉伟。喂。哦，院长，哎，你好。啊、哦，刚才是嘞。哦，安尼哦。真多谢院长哦，愿意给阮机会，阮一定好好拍拼的。好好好，多谢多谢，好再见。什么代志啊？嘉伟，恭喜你，你有头路啊！什么意思？你袂记得啊？顶届拒绝你的杨院长啊，伊即马答应要予你工课啊。那有可能啊？那有无可能？啊，拄像杨你讲的啊，你拢无听到。啊，不过现在是较合理。啊，其实我之前捌找过杨院长啊，我甲伊讲，你的意思真高明，也真有能力，请伊哦，一定要给你一个机会。而且这杨院长哦，跟你爸爸有熟识嘞，嘛是老朋友，所以哦，一定会带领真有高进的。你是讲啥？你竟然用阮爸的名义替我找工作？阿辉，啊我安尼做敢有对？我甲阮爸互我哥分不甲无去啊，嘛互阮爸的病院看出，即马阁要靠阮爸的名去食饭，安尼敢对啊？就算是安尼嘛，无要紧啊，你还是有机会会当重新开始。我是要安怎重新开始啊？即马医界人拢在看我的笑话，不管去倒位上班，我同款拢是一个失败者，我人生早就毁掉啊！谢清秀，我拜托你，莫阁加步啊，好无？我是无可能去上班的。陈国辉，啊你无想要上班？你想要从啥？我什么都无想要做，惠弟，我活了一点意义都无啊！陈嘉惠，你到底要安尼糟蹋你家己，放弃你家己到什么时阵啊？你可袂记得，你一日小小过过，你袂完成你爸爸妈妈的愿望，结果嘞，你即马若是予伊看到，你变甲安尼，你心内有偌艰苦的？好，莫再讲啊！陈嘉惠。世界上，唔敢啊！你是孤儿尔，有真侪人过了比你更加痛苦、更加可怜、更加受折磨。你也是有法度重新开始、重新做人，谁人你都无法度？谁人你袂安尼放弃你家己？好，莫再讲啊！你出去，你出去！我袂出去啊！静坐起来，我袂出去的。好，你袂走去，我走。你是要去倒位？陈嘉惠！啊，你来。嘿，刘科长。你不是汉文建设的李董的吗？是的。啊，对，啊，你今仔哪有闲来啊？坐啦，坐啦，啊！谢谢刘科长。啊，李董，你应该有识才博人吧？当然嘛识才。而且吼，我最近唔知影行啥物好运的，唔管行到倒，拢会拄到伊啊。虽然我即马伫咧南部做营造，啊，不过较早我伫咧北部做药厂的时阵。熟识袂少人，像刘科长，伊就是我的好朋友。阮阁常常相招去拍小白球嘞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，那无怪啦。担当你事业做甲遮尼大，就是咱明姐哩看。对啦，李董诶，啊你今仔来找我是有啥物指教吗？科长，指教不敢当啦，我就想讲，小久毋敢来拜访你啊。今日拄好有闲，就讲来甲你看卖一下。啊，唔知影科长你拄好有人客，我安尼我临工才来好啊。文哥，咱也毋是无熟识啊，咱遐尼急要走啦。既然你有早地米来，咱就做伙泡茶开讲啊。嘿啊，
文哥，唔免急要走啦，做您泡茶啦，吼。是啦，泡茶我上熬啊，坐我来。嘿，等等来啊，你嘛较有礼貌的好不？我这不是要唬你的。哎，你等下，我紧啦，大家拢家己人啦，啊，想提想跑拢我紧啊。哎，国人啊，国好就拜托你了啊，没问题。哎呦，科长，这茶米阁真大片哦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想要搞我害哦？我这个人做人啊，一向拢是尽忠职守，公事公办，从来都唔捌咧收这有诶无诶。你上好一管，甲我摕转去哦。是的，刘科长，应该是阮细汉了，替我准备茶米的时阵摕唔到，真正就歹势。文哥，大家拢是内行人。你也莫阁定青啊！是毋是你的前案消防警察无过，所以你今仔日才专工来找刘科长的？不是我伫讲你，你准备这勒索哪有够看？安尼是要安怎甲人做大生意啦？陈某人，你要甲话讲到这么白是无？好，咱就证明讲个清楚。刘科长。阮公司一直拢有照规矩甲恁配合，即个嘛同款。是安怎？即个消防安全就是无通过。请你坦白甲我讲，是毋是单单会拜托你？请你找人来甲阮调来。你即马是咧乌白讲啥？啊？哎，文哥，你若安尼讲话啊，你安尼意思，袂输是讲刘科长做代志无公正同款。其实我嘛是拄只才听到消息。现在各大消防局都有收到指令，验收一定要严格审查，彻底落实。所以这个案无通过消防检查，这嘛真正常啊。确实是安尼啦，最近消防检查特别严啦，无通过公司啊，唔嘛干恁一间啊尔。是不是？我讲过啊嘛，其实我建案哦，嘛是这两天。验收的，啊！不过好佳哉，我准备了真周全，所以即马已经全拢过关啦。讲起来，伫这行你算是我的前辈呢。啊！不过这方面，我看你顶多爱教我加学一挂。真好啊！你真正有本事。歹势，刘科长。我临工才专工来甲你陪坐，我先来。喂，好好，我知啊。文哥已经去处理了，我等下才卡给你啊，好。文哥，啊是安怎啦？好像你有讲无？啊，就是，咱这一合作的厂商哦，拢打电话来讲，因互突击检查，定案完成的拢无法度验收，既然高一去的，嘛互人关心。唔，那是消防局哦。连其他单位也来到劳嘞，即马大家拢领无共停款嘞。文哥，你来啊！绝对是陈伯伦甲我创的。你来。报告。哎，刘涛，来，这样，来呀，你先注意。是。大家是安怎啦？连你的面色嘛，这尔歹看。今日一挂上级单位哦，唔知是安怎呢？再来工地找咱麻烦，搁一堆问题哦，爱咱解决。文哥，
你敢知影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啊？啊，那有发生什么代志啦？有陈伯仁在闭鬼闭怪啊！那安尼啦，啊，伊是安那要处处针对你啊？我哪会知影伊是安怎处处针对我？家家就只是啊，进前伊要甲我讨沙石啊，我就公事公办，叫伊排队。啊，可能就是因为安尼，你阿伊袂爽啊，就找人甲我创啊。即卖唔单是你啦，连咱的合作厂商，嘛因为伊的关系，迄件物拢无法度过关啊。这陈伯仁哦，也是甲较早同款啊，靠自己有钱有势啊，倒来学爸母。无要紧啊，伊若真正要硬拄硬，我嘛唔是遮尔好讲话，我即卖就来找伊。等下文哥，硬拄硬，唔是解决代志的办法呢。搁再讲啊，即卖甲咱有关系。够烦钱麻烦的，见人全台湾拢是，那些人拢是陈伯仁技术的，那呢，伊的人面又够实的，是真正无简单的。伊又干哪？刚刚咱就因为有人通靠势，咱就爱惊伊，咱的人都要互伊欺负哦。当然不是啊，我是认为先了解状况，再来想要来对付陈伯仁。安尼啦，我先打电话院长，了解状况一下。喂，姨丈，你好啊，我是尤托啦，歹势惊扰你，啊，有一挂代志想要跟你请教一下。最近阮公司的工地哦，一直有人找麻烦啦，啊，厦门的建案哦，消防工程啊，检验一直无通过，啊，其他厂商合作嘛有一挂问题，唔知啊，你敢知影这个代志啊？是不是负责验收的单位和顶官下什么命令啊？尤托，我唔是已经甲你讲过啊，我嘛常常甲你学咯。那你做人吼是真随和，真好斗阵，搁讲义气，做代志嘛有站责，搁有责任。对你的吼，我是无啥物话通讲啦。也毋过吼，你有一点，我感觉吼，你应该着爱改进。啊，一定会请讲，我绝对会改进的。我已经吼甲你讲过几啊摆啊。叫你吼，就要甲汉文唔通惊伤我，那无吼，你会去予拖累着啦。啊，你牵牵啊唔听啦，你若是真正有甲我的话听入去，你就赶紧甲汉文断绝关系，较袂去予牵连着。我该讲的吼，拢甲你讲啊，过来吼，就看你家己安怎做啦。好啦，我话吼就讲到这啦，若有啥代志吼，咱再搁联络啦。是毋是你向阮敲电话来探听状况？探听状况嘛无效啊！我都已经甲李有托托头啊啦。我甲讲到遮白吼，伊若是搁听无吼，迄个神仙难救无命客啊！谁叫伊的股东汉文啊，要来得罪你嘞？姨丈，多谢你这么听话嘞！来，我敬你。三八兄弟啊，来，等。啊，你是安怎啦？电话讲煞这么久啊，拢袂讲话。啊，姨丈到底是安怎讲？敢有这严重的？听姨丈的意思，问题就出在文哥。若是甲文哥讲，一定会走去找陈伯仁算账的。看来我私底下先找陈伯仁了解一下好啊。你嘛小拜托一下好无？啊，到底是安怎讲？你唔着紧讲。啊，无啥啦，文哥。姨丈哦，还要准备茶米，去伊遐泡茶啦。咁真正是安尼，你无假骗。文哥啊，咱是好朋友呢，唔管啥物代志，我一定会听你的。我今毛是去姨丈遐探听一下，有消息我随时跟你讲。好。安尼麻烦你啊。我先啦。
代志。等等，尤涛，你来今麦才来啊？还是啦，我拄仔甲你讲完电话，我就随赶来啊。会丢嘞？二张单未付，先走啊！你若是较早来，咱得搁通啊饮两杯啊。对啦，坐阵机，什么代志啊？啊，等等啊，咱拢是生理人，有话哦，我得直接讲啊。啊，我惊哦，我若是无甲你拜访一下，阮公司的尾款，我可能摕袂着呢。莫怪，莫怪，一定拄只一直甲学落哩。尤涛，你真正是真巧，无参像迄个李汉文，一口敢那插头。我嘛好交代，有一定有提醒啦。我才知影，阮哥的是着担当啊。咱拢算是一定的人啦。担当若是感觉阮哥对伊做无好，会当直接讲啊。看应该安怎甲你回事嘞，我会当安排嘞。哪有这么严重啊？我陈伯仁是要算啥？哪会敢让文国来甲我回事嘞？啊，不过这件代志讲起来，我嘛是冤枉的。我并无要针对文国的意思，只是迄天我甲遐官员伫应酬饮酒的时阵，无注意加讲几句话。谁知影，因就甲文国点油做记号啊，结果。含恁家伫伊身躯边的朋友，马煞去予牵连着。第一点，我是感觉真歹势啊。我了解啦，陈董哦，毋是挑故的。啊，不过文国嘛是共款的，伊这个人哦，讲话就是较直接啦。莫怪，你会误会伊。我伫遮代替文国甲你回信你啦，嘛请你手势加悬，啊，你是做大事业的人。应该袂甲这种小可代志哦，放在心肝顶啊。那你讲，恁前留一线，日后好相看，敢是啊？尤涛，你是真会讲话，我愈来愈欣赏你啊。我看安尼啦，你归去跟我合作，我保证你以后任何代志拢用顺顺利利，安怎？担当做人这么阿傻哩，有机会我当然愿意跟你合作啊。啊，不过咱做人哦，还是要讲道义啦。我甲文哥是有革命情感的，但是我目睭内敢若只有利益，无顾兄弟感情。我相信担当，你一定嘛唔敢跟我合作，对吧？好啦，我这个人无介意勉强啦。虽然咱无多合作。确实有影可惜，啊！不过我也是尊重你的意愿。多谢你，免急要甲我说多谢。既然你即摆已经决定要停李汉文啊，那安尼，我甲你嘛无啥物人情通讲啊。你等于甲李汉文讲，叫伊卖个秘密你后面啊。伊若是有才调，叫伊亲身来找我当面讲互清楚，卖个互别人讲清变楚楚啊。等等啊，我先来。等等啊！咖啡无代志啦，只是营养不良，加上睡眠不足，我替你做营养针以后啊，休困一阵嘛，就等会好啊。啊，玉姐，今仔就多谢你诶。阿辉哦，最近安尼无爱食无爱睏，我是足烦恼伊的。不管伊会变甲安尼，是为到伊的情绪会真哩歹啊。是啦，我是烦恼讲，伊若继续搁安尼落，毋知会做出啥物想袂开的代志。你即马常常伫伊身躯边啊，你着随时注意伊的状况嘛。会啊。玉姐。谢谢啊，恁在伫遮？阿辉昏倒，我送伊来病院啦。伊昏倒？系啊，他最近受到真大个打击，一直都无好好休困，才雄雄昏倒。哦，歹势啊，我遐个代志无闲，
我先来。看离婚安尼哦，也是真晚分家辉。这嘛袂当怪伊啊，家辉之前做真侪伤害伊的代志，你得莫甲离婚计较。我知啊，我会当了解离婚的心情。明明就是晚婚家辉的，还讲安怎讲？家辉是个小弟，但讲家辉是个小弟，必须要面对伊，所以都无法度放下。是安怎？我看到陈家辉昏倒的时阵，我竟然同情伊。陈丽芬，你到底是在想啥？你来。丽芬。尤姐，安尼干那你一个人，清秀的。清秀在北方照顾家辉啊。丽芬。我听清秀讲，你看到怪员被陈家辉用迄一亿去买三宝地啊？是啊，讲什么问题？其实我一直想要问你这代志，啊，不过我今日参照顶间同款受到刺激。玉姐，你到底是想要讲啥？你就直接讲。啊，安尼我就直接问啦。既然你看到这件代志，奈无出面阻止啊？玉姐，想做我出面阻止啊？我一直在等你，就是等陈家辉去受到报应啊！我看到关议员在威胁伊把钱摕出来去买土地，甚至逼伊把所有钱拢赚出来时阵，伊种痛苦的模样，你敢知我看到有偌尼啊欢喜啊？敢真正欢喜？你若真正欢喜，就袂家己一人走饮酒，搁饮到醉茫茫。我会走去饮酒，迄是我感觉我对不起阮爸爸。尤其，阮爸爸上大的遗愿，就是希望我再来做姐姐，会当好好照顾这唯一的小弟。心着醉，加添心伤悲。我不愿意看到你，不愿意听到你，伫别人身边。